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陈怡君。你有没有过这种感觉？就是明明也没做什么大事，但整个身体就是不对劲。晚上翻来覆去睡不好，早上醒来还是觉得好累，像手机明明插着充电线，电却怎么都充不进去。要不然就是觉得自己消化不良，吃一点东西就胀在那边，肚子卡卡的很不舒服。还有天气一有变化，人家都还好好的，你就开始这边酸那边咳。如果你刚刚听到这几个状况，心里有默默觉得对耶，我就是这样，那今天这支影片你一定要认真看完。我想跟你好好聊聊一个我们厨房里几乎都有的东西，它一点都不贵，但它的好处可能比你想象的要多太多了。这个东西古人把它叫做甘露，现代科学叫它黄金食品，它就是蜂蜜。我跟你说，我在诊间里真的看到太多人花了大把的钱去买各种厉害的保健食品，却忽略了这罐在冰箱角落可能都已经结晶了，却不知道怎么用它的宝贝。很多人想到蜂蜜，第一个反应就是那就是糖吃多了不是会变胖吗？或者会说，怡君，医师现在外面假蜂蜜那么多，我哪里知道去哪里买？真的，这些担忧我都懂。所以今天除了要跟你分享蜂蜜该怎么吃，有哪些好处之外，更重要的，我会教你3招，用肉眼跟你的手就能分辨真假蜂蜜的方法，很简单哦。最后我还会跟你说一个我们家很爱用的配方，特别是在季节交替，喉咙容易干痒，咳不停的时候，它比你去买一堆止咳糖浆都来得有用。那首先，你知道为什么有些人天一凉就容易不舒服，或是睡眠品质很差吗？这在中医的观点里，很多时候跟我们身体的阴液不足，没办法好好的把那股阳气给安抚下来有关。蜂蜜就是一个很平和，可以濡养我们五脏的天然食品。如果你常常觉得很累，口干舌燥，特别是晚上思绪停不下来，很难入睡，蜂蜜就非常适合你。再来，为什么有些人肠胃变得这么敏感，吃一点东西就觉得堵在那里，或是常常胀气，排便不顺？这其实就是脾胃这个后天之本，它的运化能力变弱了。而蜂蜜在中医里，它的性味是甘平，很温和，不刺激它，就像一个很体贴的管家，能帮我们的脾胃补一补中气，又能在肠道比较干燥的时候去润滑它。它不是像西药那样去强力刺激肠道蠕动，而是用一种很温柔的方式去把你身体里的垃圾推出去。我常常跟一些长期受便秘所苦，但又不能用太强泻药的老人家说，早上空腹用温水泡一杯淡淡的蜂蜜水喝，慢慢的肠胃就会找回它自己的节奏。好，那蜂蜜对身体的好处这么多，我们要怎么样把它用好用对呢？首先你要知道，蜂蜜里那些珍贵的养分，像是酵素、维生素，其实很怕高温，所以我拜托你，千万不要用滚烫的热水去冲它。你最好的方式是准备一杯大概40到50度左右的温开水，用手摸杯子，觉得是舒服的，不烫手的那种温度，再把蜂蜜加进去，这样才能把蜂蜜里面的精华完整的保存下来。再来呢，如果你觉得自己的肠胃道特别敏感，或是被医生说胃黏膜比较薄，有溃疡的状况，蜂蜜会是一个很好的修复系队友。你试试看，在饭前大概半小时空腹喝一杯温的蜂蜜水，它可以先在胃壁上形成一层薄薄的保护膜，帮你把等一下要进来的食物跟胃酸稍微隔开一下，减少对受伤处的刺激。这比你去吃一些市售的胃乳，我觉得是更天然、更没有负担的选择。那对于很多觉得自己脑袋顿顿、精神不济，或是身体一直处在一种闷闷的慢性疲劳感的朋友，蜂蜜也能够帮上忙。我们的肠道跟大脑之间有一条很快速的通道，当你把肠道环境顾好了，整个人自然就会觉得神清气爽。蜂蜜里面有一些寡糖，是我们肠道里好菌最爱的食物，把这些好菌养得头好壮壮，它们就会帮你顾好身体的免疫防线，连带的你的心情、你的睡眠品质都会跟着改善。接着我要跟你聊聊心跟血管的保养。很多女生到了更年期，最担心的就是心血管的问题。我跟你说，真的不用把蜂蜜想成是伤害血管的坏东西。纯正的蜂蜜含有很丰富的矿物质，像是钾，
还有一些抗氧化的物质，这些东西可以很温和地帮助我们的血管维持弹性。你可以想象，血管就像一条橡皮筋，用的久了会变得硬硬的、脆脆的，而蜂蜜里的好东西就像是帮这条橡皮筋做瑜伽，让它可以松紧、有弹性，身体里面的血液循环自然就会比较顺畅，手脚也比较不会老是冷冰冰的。那针对很多长辈在意的血糖问题，我知道这是一个超级大的误区，很多人一听到甜就吓得要命。但蜂蜜的甜跟我们一般吃的精制糖，它们在身体里代谢的路径是完全不一样的。蜂蜜里面的果糖跟葡萄糖是不需要靠胰岛素就能直接被身体利用的，这对一些代谢比较差的人来说是可以被考虑的替代方案。但是怡君一定要在这边很严肃地提醒你，如果你是已经确诊的糖尿病患者，你想尝试用蜂蜜，请你一定要先去跟你的主治医师还有你的营养师讨论。你要把自己日常的饮食还有饭前饭后的血糖值都诚实地拿出来跟他们讨论，让他们帮你评估，在你的菜单里要怎么去代换当天的碳水化合物分量，找到适合你的食用量。绝对不是听说吃蜂蜜好就自己在家毛起来一直吃哦。还有一个很珍贵，我觉得对我们女人来说太重要的功效，就是它由内而外的抗氧化能力。我们中医说肺主皮毛，蜂蜜入肺经，能润肺燥，当你的肺气足了，皮肤自然就会水当当。蜂蜜本身也是一个天然的保湿剂，你把它拿来外用敷脸，或是就这样喝进去，它都能帮助我们对抗那些让身体老化的自由基。我都会跟一些气色比较暗沉，或是开始出现岁月痕迹的姊妹说，与其花大钱买保养品，不如先从每天一杯好的蜂蜜水开始，把身体的底子养好。那种光泽是从皮肤底层透出来的。好，现在来到很关键的部分了，我们要怎么挑到真正的好蜂蜜，才不会让自己吃到一堆糖水跟香精？第一招叫做倒立观察法，你就把蜂蜜的瓶子拿起来，整个倒立过来，观察里面的蜂蜜在流动的时候速度是不是很慢，而且会有那种一圈一圈的波纹。如果是那种很快就流下来的，那含水量太高，是不好的蜂蜜。真正的好蜂蜜是很浓稠的。第二招，你在家就可以试试看，叫摇晃泡沫法。拿一个透明的杯子，加一点蜂蜜，再倒入一些常温的开水，盖上盖子，用力摇晃。如果是真正的蜂蜜，你会看到水面浮起一层很细致，像啤酒泡沫的白色泡泡，而且久久都不会消掉，因为里面含有天然的酵素跟蛋白质。如果是假蜂蜜，你怎么摇泡泡可能都很粗糙，甚至一下就没了。第三招，这个最容易让我们误会了，就是结晶检验法。很多人看到蜂蜜罐底部出现一层白白的凝固的东西，就以为那是汆了糖坏掉了。我跟你说，这完全错误。纯正的蜂蜜在低温环境下，葡萄糖是会自然析出结晶的，这是正常的物理现象。真的蜂蜜结晶，你拿汤匙去挖，它的质地是很细致绵软的，入口就化掉了。如果你挖起来是很硬的颗粒，或是像嚼砂糖一样，咬起来有沙沙的声音，那才是很有问题的。再来，如果你家的蜂蜜只是单纯结晶，我想建议你一个让它变回液态的方法，请你一定要隔水加温，不要直接放在炉子上加热，或是用很烫的热水直接冲瓶身，用一个大概40到50度的温水，慢慢去隔水浸泡它，一边泡一边搅拌，它就会慢慢的融化开来，这样才不会破坏里面那些珍贵的成分。最后我要来跟你分享一个我们家每到季节变换，或是感觉喉咙开始有一点点不对劲时，一定会搬出来的祖传秘方——蜂蜜生姜茶。你想想看，我们的喉咙在不舒服的时候，是不是很怕干、很怕痒？中医说蜂蜜能润燥，它就是天然的滋润剂，而生姜它性温，能把身体的寒气给发散出去，让气血活络起来。这一润一散搭配在一起，就像帮你的喉咙穿上了一件很温暖又很保湿的防护衣。做法很简单，你去挑一块老姜，不要削皮，因为姜皮也有发散的效果。洗干净之后切薄片，或是稍微拍碎，让它的味道更容易出来。先用一点热水把它冲开，或是稍微煮一下，让姜的辛辣味出来。
这里关键来了，要等这杯姜汤稍微降温，大概是你手摸杯子觉得温温热热，但已经不烫手了的温度。这时候再加入蜂蜜，把它搅拌均匀。在季节交替或者感觉喉咙卡卡的时候，就慢慢喝，温温的喝。你会发现那种不舒服的感觉真的可以被安抚下来。最后帮大家复习今天的重点哦。蜂蜜不单单只是糖，它是一个需要被温柔对待的养生好物。第一，不要用滚水冲，要用温水。第二，要学会辨识真假。好蜂蜜是会自然结晶的，摇晃会有细致泡泡的。还有，如果你有特殊的代谢问题，一定要先跟你的医师讨论。养生啊，不是今天你吃进了一样好东西，身体就会马上变好。它是一场你跟身体长久的温柔的约定。从现在开始，把家里的这罐好蜂蜜用正确的方式好好的融入你的生活中吧。如果你喜欢今天这样的分享，觉得有收获，我真的很希望你能在荧幕上帮我按个赞，订阅我的频道，并且一定要打开旁边的小铃铛。也请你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你那个总是很认真在照顾全家人身体，却常常忽略自己的好姊妹。让我们一起用更简单、更聪明的方式养出好身体。下一集呢，我想要来跟你聊聊一个超级常见，但很多人都默默隐忍的话题，就是睡到半夜脚突然抽筋的超级不舒服状况。这个状况，很多人以为是缺钙就拼命补钙，但其实这背后有一个关键营养素被严重忽略了。下一集我们就来好好破解它，千万不要错过哦。我是陈怡君，谢谢你今天的陪伴，我们下次再见。